130人民币在曼谷能吃到什么样的海鲜自助呢？今天给大家推荐一家海鲜自助餐，之前在他们主店吃过一次，印象非常深刻，好多人在排队，我们等了1个半小时才吃上。这次来的是他们新开的分店，场地更大，种类也更加丰富，位于湄南河畔，风景超级棒，不仅能吃到新鲜美味的海鲜，还能欣赏到迷人的日落风景，简直是双重享受。吃完还可以坐船去对面的ICONSIA观光，一个人船票只要8铢。今天刚好是圣诞节，我们吃完还去看了演唱会，非常的热闹。听说31号 Lisa 也会来这里哦。